诸葛亮大人传来消息，诚希望我们在他拖住敌人期间撤退。这样，空明，将士们，实在抱歉，我现在就前往白帝城。 是敌人！什么？原来是石像，真是吓人！停下！这个地方看来会有战斗，在这里加强守备。大家，为了让我这个昏聩之人逃走，抱歉。 我不会让大家白白牺牲，因为我的昏庸，害死了许多人。就算为了他们，我也不能倒下。奔跑上去！ 拖延了时间，但却是如此拮据。刘备已经被逼进绝境，这都是大家努力奋战的结果。明镜，你被我击败。